Hello，北方网的朋友们，大家好，我是北方网的讲师 Kevin。从今天开始，我将给大家介绍一门课程，课程的名字叫做《软件测试之安卓系统测试以及 Robotium 自动化测试应用》。这门课程其实就是讲关于安卓系统的一些测试方法以及测试理论。主要是介绍如何在安卓系统上进行手动测试和自动化测试，其中 Robotium 呢就是一个在安卓系统上业界非常知名的一个自动化测试工具啊，它叫 Robotium。 在讲课程之前呢，我先大概的介绍一下自己啊。我 Kevin 现在目前任职于国内一家知名的IT 公司，我在测试部做技术支持的负责人，擅长于软件的自动化测试。其中啊，我还在我们的北方网上还教授了另一门课程，是关于，也是关于软件自动化测试的，是 Selenium 从入门到精通啊。然后呢，介绍完自己之后啊，我来开始我们这门课程的讲解。首先我们来看一看我为什么要讲授我们这门课啊，这门课的授课目的是什么呢？授课目的就是介绍 Android APP 的测试方法和如何通过 Robotium 进行自动化测试。通过对 Android APP 的测试方法的介绍啊，以及 Android SDK一些小工具的介绍，以及对安卓的自动化测试工具 Robotium 的使用和介绍，使我们这门课程学习的学员们了解安卓系统的测试方法和自动化测试方法，以及呢还在教授 Robotium 自动化测试方法的同时啊，我还会给大家引入自动化测试脚本的设计思想啊，这就是我们这课的授课目的。说了这么多，其实只有两个目的。第一个就是让大家掌握如何在安卓系统上进行手工测试。第二个就是如何在安卓系统上进行自动化测试。在讲自动化测试这一块呢，我还给大家讲述了自动化测试的设计思想啊，这也就是这门课的最主要目的了。然后来看啊，我们这节课啊，应该说这门课程啊，大概有这五个部分吧，有这五个部分啊。其中呢，第一个部分就是介绍安卓系统和自动化测试的相关概念啊，这个呀就是我们今天要讲授的内容。第二个也就是讲安卓的测试点，其中呢测试点还包括了哪些内容啊，包括了在安卓系统上如何进行功能测试，如何进行性能测试，如何进行 UI 测试，以及如何进行那种跨国语言的这种测试啊。其中啊 UI 测试和跨国语言的测试我并不打算详细给大家讲述啊，只会提一下。另外啊还有呢，我还给大家介绍啊安卓 SDK 中自带的一些工具，比如像SDK 中自带的 SDK Manager 以及 AVD，另外就是说关于ADB， 另外还有 Monkey Runner 以及像 DDMS 啊，另外什么Hierarchy Viewer 啊，这些等等吧，这些工具我都会在这门课程中给大家的说一说啊，怎么用这些工具的使用方式。然后就是第四部分就是说我还会给大家介绍 Robotium
Robotium 做一个简单的介绍，就是它的环境搭建呢，包括它的原理呀，以及如何使用。再给 Robotium 给大家讲解 ，Robotium 讲解明白了以后啊，我还会继续呢，就以 Robotium 为例吧，给大家讲解一下如何进行自动化的架构设计。这个也是这门课程非常关键的一部分啊。也会用大量的课时来描述这一部分的课程。最后呢，我还会给大家做一个总结。预计啊，这门课程的课时在20课时左右吧，可能会有些幅度，但幅度不是会很大。介绍完这门课程以后啊，就是说我们这门课程的主要讲的内容以后啊，我要来继续讲解啊，就是说回到我们今天讲解的内容，就是说第一部分介绍安卓系统和自动化测试的一些相关概念啊。然后今天课程啊，我们的课程大纲就是主要讲了三大部分。第一个就是讲解了什么是软件测试和自动化测试。第二部分就是讲解了对安卓系统啊一个简要的一个介绍。第三部分就是给大家简单的介绍一下安卓的四大模块。然后我们先进行第一部分。第一部分看啊，就是说什么是软件测试呢？如果啊讲这个1.1的时候，如果有软件测试经验的朋友们啊，可能这块这节课就是这几分钟您就可以放松一下啊。如果没有软件测试经验的朋友呢，我给大家就是很快的来说一下什么是软件测试经验，什么是软件测试啊。这块啊，我可能因为我就几分钟说嘛，可能会说的非常快，但是我说的这些内容呢，就是软件测试的一些最基础的概念和一些的要点。如果以后啊，或包括我们的学生朋友想要从事软件测试这方面的相关工作的话，我建议大家呀看看相关的书籍，就是根据我讲这些吧，可以看看相关的书籍。另外我们北方网啊同样有关于这个软件测试相关的一些课程，大家可以去简单的听一听啊。因为我这节课的目的主要是讲安卓的一些在安卓系统上的一些测试方法以及测试理论，再有就是说在安卓系统上如何应用自动化测试，所以说软件测试这块不是我讲授的重点啊，这块希望大家谅解一下。然后我还是很快的给大家讲一下什么是软件测试吧。软件测试啊，它其实就是使用人工和自动手段来运行测试的某个系统的过程，其目的啊在于检验是否，就是说检验我们的软件是否满足需求，或弄清预期结果与实际结果之间的区别啊。如果要是学生朋友，如果是学生朋友的话啊，大家可能就是平时上课或者是做毕业设计啊，只是把代码写完了，这个然后一答辩就 OK 了。但实际上呢，真正做软件的时候啊，看我们的，就像我们学生朋友，可能我们做软件开发和软件测试，就是说学生朋友的软件测试就可能啊，我大概的写完这个代码了，我运行一下，如果 OK 就 OK 了。另外就是说我在运行的过程中可能输入一些值，看看我的软件能不能工作，这可能就是学生朋友们所问的软件测试。但是在真正的工作当中啊，软件测试是非常重要的啊，它是确保了软件发布后的一个客户的满意度。这种如果你想想啊，如果客户对你产品的满意度不好，那你这个产品是不是没有人用啊？所以说呢，在真正的实际工作中，我们的
开发人员和测试人员是分开的，有不同的工作。开发人员呢负责编码，而测试人员呢负责测试代码。然后再看一下啊，在软件测试这个领域啊，其实最重要的呢，我认为啊，最重要的就是一个测试用例。测试用例说白了啊，它就是一个文档，这个文档里有些什么内容呢？它描述了输入动作或者时间和一个期望的结果。它编写的目的是什么？使应用程序的某个特性啊，是确定啊，应用程序的某个特性是否能够正常工作啊，这个就是测试用例。然后我在这儿啊写了一个简单的测试用例啊，大家可以通过这个看一看什么是测试用例，放大一些看的可能会更清楚一些。上面这个用例编号啊、测试标题、重要级别、前提条件、测试环境、操作步骤、期待结果和实际结果啊，这个它就是测试用例的一些要素啊。也许就是说各个公司它这种测试用例要素可能会略有不同，但这些都是每个公司必有的一些用例要素。标题，就这个用例编号，就是说为了记录你有多少个用例来使用的。然后测试标题呢，就是用一句话来描述你这条用例是干嘛的，这个就是说重要级别，我要执行这个用例的重要级别。前提条件，就是说在我执行用例之前我要干的一些事儿。测试环境，就是说我是在什么环境下进行的这个用例测试呢？操作步骤，就是具体如何进行的测试的一些步骤啊。然后期待结果，就是说我希望执行这些步骤以后系统会给我一个怎样的反馈啊。完实际结果，具体的看一下吧。就是测试标题，就是我们以北风网为例吧，验证用户名和密码正确的用户能够登录北方网。然后重要级别呢，当然啊，如果想对我们北方网访问，或者说想看一些想要买一些课程的话啊，或者是我们想看一些自己的信息，是必须要登录的，所以说这个级别是最高的，对不对？然后前提条件呢，就是说我要一个用户能够登录啊，他是肯定在我们北方网中已经注册了。完测试环境，就是我的测试机器，比如说我在 Win7 系统 Firefox 浏览器中登录了北方网。然后操作步骤呢，这个就很简单了啊，打开我们北方网，然后在用户名框输入这个，在密码框输入这个，然后点击登录按钮，判断结果，如果我的用户名是正确的就肯定能登录，对不对？这个实际结果是什么呢？就是真正的是什么就是什么了啊。就比如说能够成功登录的话，那这个结果就是正确的，对吧？就是通过。同样这底下一条用例就判断用例失败的啊，就比如说我输入正确的用户名和错误的密码啊，然后一些系统的反馈啊，这个就是一个所谓的测试用例，在这里就不给大家多讲了。然后看啊，什么是自动化测试呢？它的概念是什么呀？自动化测试啊，就是把我们人为驱动的测试行为转化为机器执行的一种过程啊。就通常在设计了测试用例并通过评审之后，由测试人员根据测试用例中描述的规程一步步执行测试，得到实际结果与期望结果的比较。在此过程中啊，为了节省人力、时间或硬件资源，提高测试效率，便引入了自动化测试的概念啊。就是说白了，把我们刚才啊编写的这些用例，我们都是通过人为判断的，对吧？一步一步的，这些步骤啊什么的都是通过人为判断的。我们把这些步骤转化为代码，然后呢，结果呢也是通过自动化工具来自己判断。这个就是自动化测试。它本质看啊，即编写一个测试程序测试另一个程序，
就我们编写一个测试代码来测试我们想要测试的程序。就比举个例子，我们可以把登录北风网这一系列的动作写一个程序，然后呢我们来执行这个程序来判断我们登录北风网是否成功啊。然后这个自动化测试的一个过程是什么呢？就是录制脚本、修改录制脚本、回放脚本、查看报告。大家看到这儿啊，可能如果没接触到自动化测试的朋友，或者是刚毕业的朋友，可能有点抽象啊，不是很理解。我在这儿就是给大家简单提一下，在这门课程稍后啊，就讲解 Roboting 或者是 Roboting 架构设计的时候啊，讲完了以后大家就理解了。为什么要录制脚本呢？为什么录制脚本啊？其实我们可以把录制脚本和修改录制脚本啊，直接的就是给它合并为我们写代码。但为什么说在自动化测试这块要提出了一个录制脚本和修改录制脚本这样一个概念呢？就是因为啊，测试人员往往的编码能力较弱，较开发人员较弱啊，这也是相对的。当然就是说有的测试人员编码能力也蛮强的啊，比如说像我，这个只是一个相对的概念啊。另外啊，就是说在回放脚本，就把我们写录制的脚本或者我们编写的代码给执行了，它这个执行过程呢就是模拟了我们人为执行测试用力的这样一个过程啊。回放脚本最后啊，把回放的脚本啊，它就会生成一个结果，而这个结果呢要体现在报告中。从这个报告中啊，我们就能够看到啊，我们这个脚本回放的执行的成功与否啊。然后什么是自动化，先讲到这儿，然后再讲一讲啊，就手工测试和自动化测试的一些区别是什么呢？就所谓的手工测试啊，刚才已经给大家讲了啊，就是人为的执行用力，然后人为的对用力的结果进行比对啊。自动化测试呢，就是通过代码执行用力，通过代码进行结果的比对，这个就是它俩最本质的一个区别。那自动化测试的前提条件是什么呢？因为我前面已经给大家讲了啊，自动化测试啊，它的本质实质上就是编码嘛。那么编码啊，就是大家想想啊，如果我们这个软件不是很稳定的话，我们在一个不很稳定的软件上进行编码再开发，结果是什么呢？就很显而易见啊，就我们编写的脚本也会经常修改，所以说这是不行的。那么第一点，自动化测试的前提条件呢，就需要我们编测的软件需求变动就已经不频繁了，我们可以认为这个软件是相对稳定的。另外呢，第二点啊，就是说项目周期足够长啊，在这里也是一样啊。就比如说，因为想啊，大家写代码、啊、肯定要比你人为写测试用力的时间要长，而且要长很多。大概我的经验是，就比如说啊，一个手工测试人员每天能执行60行代码啊，那么他写自动化测试代码，就是每天大概可以写15行左右吧，最多15行左右。就是说我们付出的成本啊，会是手工执行编写用力的4倍。大家想想啊，如果说我们花了这么高的人工成本去编写这样一个代码，如果项目周期很短，就比如说我这个项目周期就2个月，我可能写代码就用了2个月，我代码还没能写呢，这项目没了，这代码以后就不能用了，那我写它还有没有什么意义啊？就很显然没有意义嘛。另外就是说我这回项目就是可能变3个月了，但我写代码用了2个月，但是我那1个月我自动化代码就有可能验证功能点就可能就验证了一遍，就只验证一遍，就比如说我验证功能点一遍，我用人工可能大概10天就能验证完了，然后你这执行代码再加设计代码，执行代码或者加设计代码，我一共用了30天40天，这显然这个成本也是就是算起来也是不划算的啊。作为给工资
给那个公司考虑来讲。另外啊，就是自动化测试脚本要可重复使用。还是那句话，如果你写这个脚本啊不能够重复使用，就比如说啊，我在这个版本可用，在那个版本就不可用了，那么我们再花这个人力物力来写这个脚本也是没有什么意义的啊。最后来看一看啊，我们自动化产品它适合的场合是哪儿啊？一个产品的开发周期可能就包括了需求分析啊、概要设计、详细设计，然后测试，然后发布、后期维护。很显然啊，我在这儿写了啊，在测试阶段我们是投入自动化的。大家看啊，测试又通常包含了单元测试啊、集成测试啊、系统测试啊，其中系统测试又包括什么？功能测试、性能测试、压力测试、安全性测试等等。在这里啊，大家看啊，功能测试、性能测试和压力测试是非常适合自动化测试的啊，在这里给大家提一下。另外，在后期维护的时候，所谓的后期维护就是说我产品已经上线了，上线了以后啊，客户会有一些反馈的 bug， 我们对这个 bug 进行一下修正，修正了以后呢，为了避免修正的 bug 导致其他的新 bug， 我们还要对我们的产品进行一下测试。而在这个时候啊，进行了测试呢，就所谓的回归测试啊。这个时候你想想啊，回归测试就是说什么，我还跑我以前跑通过的功能，对不对？这个叫回归测试。那么这个时候是非常适合投入自动化的。然后我在这里啊也得到了一个分析和结论，适合自动化场是最适合是自动化场合啊，对，一个是回归测试啊，一个是压力测试和性能测试。回归测试呢，我在这里写了，回归测试为什么适合呀？它是重复单一数据的录入，是基建等测试操作造成不必要的时间和浪费和人力的浪费啊，就是我们执行的东西都是执行过了嘛，啊，这样人执行可能人都惰性就不愿意执行了，我们把这些动作呢通过自动化测试脚本来完成可能会好一些。另外和压力测试和性能测试，就所谓的我们模拟多用户使用我们的系统啊，这个也不是我们本课的一些内容，就举了一个例子嘛，就比如说同时发送微博在线观看视频，就比如说新浪微博现在这么火呀，它可能同时发送微博可能能达到几千人或者几万人同时发一个微博，你想想这种场景我们单靠测试人员是不可能实现的，对吧？所以说也是需要测试工具来投入使用来实现的啊。我讲了这么多为什么，就是说我为什么给大家讲了一下软件测试和自动化测试这样一些基本概念啊，这些啊其实因为我像我的受众学员们啊，可能都是大学生朋友比较多啊，面临着找工作，但如果找工作大家想做自动化测试这个方向呢，我给大家说的上面说的一些基础知识啊是非常重要的啊。就是说面试官，因为我也经常面试学生朋友们，包括一些有工作有几年工作经验的，我也会面试他们。我讲述的这个上面的几个 PPT 吧，几张 PPT 的内容，就是我面试的最基础的一些内容啊，就给大家提醒一下，在这里就希望这些内容能够帮助大家找到工作吧，就这样。然后这一节的概念部分呢，就是说自动化和软件测试和自动化测试的概念部分呢，就先介绍到这里。然后我们来另外看一看啊，另外一个部分啊，我们这节课将讲的另外一个部分，就关于安卓部分。安卓我想大家并不陌生啊，因为现在安卓太火了，就是特别是三星最近的几款产品啊，像什么 S3 啊， Note 2， 现在又要出 S4 Note 8 啊，它的系统就是安卓了。它现在基本上我想学生朋友就是可能玩手机啊，或者是学生朋友都是玩手机嘛，我想对手机的熟悉程度可能在某种程度而言啊，可能比我要高多得多啊。我的熟悉程度呢只是在这上面啊研究一下如何测试应用，然后在上面写一些程序
说白了就是我可能会写一些东西让我们学生朋友去玩啊，但可能我们的体会就非常的不一样，可能学生朋友们感觉啊就非常的嗨，而我们呢写程序呢就感觉挺痛苦的，说实话。然后啊在这里呢，我要是想给大家介绍的，我哎呀这 PPT 放在这儿，我想给大家介绍的东西啊就是跟我们学生朋友玩的是完全，就是说我想给大家介绍安卓系统呢跟我们朋友们平时接触的或者是玩的安卓系统是完全不同的。我会站在就是说去开发去测试这个安卓系统上的一些应用啊这个角度来给大家讲一讲啊。首先我们来看一看啊什么是安卓系统啊。其实啊安卓是一种基于 Linux 自由开放源代码的操作系统，主要使用于移动设备如智能手机和平板电脑，由谷歌公司开放手机联盟领导及开发。大家看啊这个可能大家都知道啊，安卓在平板电脑和手机上应用这个可能都不用说大家都明白啊，但我还要大家的概念呢除了这个啊让大家了解一个什么呢，安卓啊这是一个基于 Linux 自由开放源代码的操作系统，就是说它的底层是 Linux。 如果如果我们听课的朋友们有在上学的时候有人用过 Linux 啊，这点就是说在我在讲安卓的时候大家可能会稍微的更容易理解一些啊，因为安卓有一些命令，安卓有一些命令啊它事实上就是 Linux 一些内核的底层命令啊，就跟大家提一句。然后安卓的历史其实还是蛮长的啊，但这里呢我就给大家介绍一个介绍最重要的三件事吧，就是说比较重要的三件事。第一个呀就是说2003年10月呀 Andy Rubin 等人创建安卓公司并组建安卓团队。这个我大家告诉什么呢，就是说安卓并不是一开始就是谷歌创立的啊，就是说这个项目或者是系统并不是谷歌来创立的。到什么时候呢，就是说2005年8月17日的时候啊，谷歌低调了收购成立仅22个月的高科技企业安卓及其团队。在这里啊我们就能可以看出啊谷歌这种他们这种西游这种战略眼光啊，他就能在2005年的时候他就能看出安卓可能会了不起，然后他就用低价啊把安卓给买了。你想想啊，如果是安卓从两方面讲吧，第一个如果说安卓要是到这个时候谷歌再收购了可能价钱那就比2005年要高得高，另外从另一个角度来讲啊，如果安卓不被谷歌收购它目前也不能发展的这么好啊，这同样也说明了一个什么问题呢，一个好的技术如果想发展起来它必须依赖于一个好的平台啊，它安卓发展起来了因为它的平台非常高，它的老大是谷歌啊，是这点。然后还有个就是说现在到2013年2月11日啊，谷歌的安卓啊就说安卓吧，别说谷歌安卓了，安卓已经版本 4.2.2 了啊，这个就是说对它历史简要回顾一下。另外再讲一下呀安卓它现在版本的一些使用情况啊，这个我们就大概主要讲这几个版本吧，比2.3.3 和2.3.7。这个用户啊 ,2.3 可能就是说朋友们现在不断换手机啊，就是说手机现在现在比较火的像什么 Note 2 S4 啊，它的版本都是 4.1.x, 大家就但是啊舍得花几千块钱买手机的人可能并不多啊，一些就是一两千块钱的机器啊还是以 2.3.3 和 2.3.7 为主啊，而这部分用户啊也是使用安卓人最多的啊，达到了将近40%，38.4%。而在一些新的机型上啊，包括去年呢或者今年上市啊，就基本上从四点零三、4.04开始了，以及4.1.x。
这两个就是说从4.0开始的用户数急增啊，急增。我记得在去年吧，我给我们公司的人讲安卓这些如何测试的时候啊，就同样的课程给他们讲的时候，这个时候用户数还不这么多啊，大概那个去年的时候2.3、2.3、2.37啊，就是用户大概能占到50%啊，剩下的就是像什么3.3啊，就是3.0几啊这些。那现在可以看啊，3.0几这个版本就貌似直接被谷歌给舍弃了，这就是一个它版本的使用情况。然后介绍完这个安卓啊，它的概念呢、历史和使用情况以后啊，带大家看一看它的一个架构啊。架构它就是分了四层啊，四层，第一层就是 application 层，第二层呢就是 application framework 层，第三层呢就是 library。然后和它的安卓的一个 runtime 啊，最底下一层呢就是 Linux kernel。 因为啊，就是说说白了就是说，由于谷歌把安卓给封装的太好了啊，就是说这个架构大家可能不需要了解这个架构啊就能开发出相应的安卓产品，或者说不需要了解这个架构啊我们就能够对安卓产品进行测试。但是呢，我们做一件东西嘛，就要知道它的一个始末，对吧？就是说它本质一些东西我们要了解的。其实说白了啊，我们包括现在一些绝大多数的一些应用开发啊，我们都是在第一层啊，就在这儿 application 层。然后在这下面呢，我有一些文字啊，对这几些层进行了一下介绍啊，在这里我就给大家这么看一下吧，也就是给大家说一下，然后大家有空呢等我讲完视频以后啊，再把这些话再详细的看一看啊。应用程序它就是什么呢，我们它这个可能说了很多话，但是我解释啊，就比如说我们玩的安卓 QQ、 安卓微信，比如说一些游戏啊，它是都是在应用层的就是开发的，然后这些应用呢它都是用 Java 语言编写的，大家知道这个就好了。然后应用程序框架呢就是第二层啊，啪啦啪啦啪啦它有一大堆啊，一大堆，在这里呢我也不给大家赘述了啊。他说大家只需知道啊，我们要是开发一个应用啊，需要跟我们第二层的一些管理器进行打交道，比如说像什么资源管理器啊、通知管理器啊、活动管理器啊，跟这些管理器来打交道。而这些管理器啊它能够干什么呢，就比如说内容管理器啊，它能够使用程序可以访问另一个应用程序的数据，或者共享他们自己的数据。大家就知道我要想共享数据的话，或者是访问另一个数据的话，我就要告诉谁啊，我就要找内容提供器，对吧。资源管理器是干嘛的呢，提供非代码资源的访问，如本地字符串、图形和布局文件，这个就是资源管理器干的活。一些通知管理器就是比如说我们来信息了、闹表响了、下载东西了，这些在我们的那个安卓最手端那个通知栏上啊，就是要想显示这些东西我们就必须跟通知管理器打交道。而这个活动管理器啊就是 Activity Manager， 它是用来管理应用生命周期的啊，其实这个是最主要的啊，活动管理器它是管理活动的生命周期的。所有的我们可见的安卓应用啊，我们都可以理解为它是一个活动，理解这就好。另外啊就是说系统运行库啊它是干嘛的，大家可以看啊，它实质上啊是包含了一些 C 和 C 加加的库啊，我们通过这些库呢，他们通过安卓应用程序框架为开发者提供服务啊，以下是一种核心库啊，就比如说系统C库啊、媒体库啊、Surface 什么 Manager 啊、Library Web Car 啊，大家就可以理解为就是说我们通过这些库文件呢，也可以调用一些我们想用的一些东西就好啊，就理解到这儿就 OK 了。然后再讲到系统内核啊。
系统内核就是什么呢？我刚才也给大家讲了啊，安卓啊，它是基于 Linux 对吧？所以它一些核心的东西都是 Linux 啊，包括啊，就特别什么像什么在 Linux kernel 之上啊，但并不是什么杠 Linux。就是说这句话就说什么呢 ？Linux 就是说安卓是 Linux， 它的内核是 Linux， 但与 Linux 并不完全相同啊。它并没有用 Linux 所有的东西，大家知道这点了解了就好啊。但是呢，安卓它用了 Linux 的哪些东西呢？就比如说它的线程安全呐、存储管理啊、程序管理啊、还有网络对战呐、什么驱动程序模型等啊，它这些都是 Linux 的一些核心机制啊。就给大家讲到这里这块，大家就大概讲完，讲了这么多啊，大家可以根据我写的一些内容啊，好好的去看一看。但是如果说大家对这些安卓架构没有兴趣的话啊，其实大家就只需要知道啊，我们写程序就是在安卓的 application 层就好了啊，就只需要知道这点也就 OK 了。然后再来讲完安卓架构之后呢，我来介绍一下安卓的一个四大模块啊，安卓的四大模块。这个可能大家对安卓游戏什么比较熟啊，但是可能对四大模块大家可能不知道。安卓的四大模块是什么 ？Activity、Service、Broad 什么 Broadcast Receiver， 还有 Content Provider。我们一个一个看啊，什么是 Activity 啊？说白了啊，一个 Activity 通常就是展现为一个可视化用户的界面。例如什么呢？一个 activity 可能展现为一个用户可以选择的菜单项、列表，或者展现一些图片以及图片的标题啊。就比如说啊，我们随便打开一个程序啊，就 QQ 吧。我们用 QQ， 比如说你想跟人聊天的时候，就会进入一个聊天对话框，对吧？这个聊天对话框就是一个 activity。这样呢，就是说一个应用程序它是由多个 activity 组成的，大家了解这一点就好了。然后 service 是没有用户界面的啊，但它一直在后台运行。例如啊， service 可能在用户处理其他事情的时候播放背景音乐啊，或者从网上获取数据。这个是很好理解的啊。就比如说我们用一些听歌软件在安卓上，比如说我边听歌边看网页，我看网页是我们的主界面吧，对吧？但是歌依然能播放，对吧？但它是为什么呢？它就是通过 service 写的。另外就比如说我们在通过一些软件我们下载一些东西啊，它也是在通过 service 在后台默默执行的啊。另外啊，就是一个broadcast receiver 啊，它呢这个组件是什么呢？它不执行任何任务啊，仅仅是接受并响应广播通知的一类组件。大部分广播的通知啊都是由系统产生的，例如改变时区啊，电池电量低，就是可能改变时区大家可能经常见嘛，电池电量低可能会经常出现啊。比如说我们玩着玩着东西吧，弹出来个窗口说电量低了，这种都是这个 broadcast receiver 来做的一件事啊。另外啊，一个就是 content provider，它是干嘛的呢？应用程序啊，可以通过 Content Provider 访问其他应用程序的一些私有数据啊，这是安卓提供的一种标准共享数据的机制。为什么要有 Content Provider 啊？因为刚才讲了，安卓啊，它的内核是基于 Linux 的，包括它一些安全机制啊。安卓它认为呢，它的一些设定方式是什么？不同进程间是无法通信的啊。这样的话就造成了，如果不同的进程间无法通信的话，我们是如何获得一些数据呢？就比如说进程间就不同的应用程序要想获得一些数据该怎么处理怎么办啊？为了解决这个方法，就提供了这个 content provider。 它比如说你可以把你这个应用程序啊想要共享给大家的一些东西呢，通过 content provider 提供的一些接口提供一些方法呀，暴露给其他人。就比如说我另一个应用程序想要这些数据的时候，我实现你给我这个接口，我就能读到你这个应用程序的一个数据，它主要是干这件事的。
大家仔细看啊，这三大组件啊，其实测试而言啊，因为这个啊 broadcast receiver 啊，它是系统的嘛，这个我们不用测啊。content provider 啊，基本上就是一个功能点，就是我们每个应用的测试每个应用的时候啊，我们肯定都会有这些点，就是说我用其他东西能不能访问我这些数据啊，这肯定就是一个点啊，这个也不用太多说什么，主要的就是一个 activity 和 service。但是 service 呢，其实它测试起来啊，就是说白了也非常简单啊，因为它就是在后台上不停运行嘛，大家就看它执行那个功能是否能够，比如说播放音乐，它是不是能在后台一直播放，比如下载，它是不是能在后台一直下载就 OK 了。另外就是可能会测试一下，比如说我让起这个 service 时它能不能起来，让停这个 service 的时候能不能停下啊，它这个测试点非常少的。我们测试的重点是什么，其实就是 activity 啊，这个是我们的测试重点啊，这个在我们今后课程中会反复的讲啊，这个是我们测试重点，再给大家提示一下就好，在这里。那么我们今天这节课啊就讲到了这里啊，我们再回忆一下啊，我们今天这节课啊其实就主要讲了两个部分，一个是概念的部分，介绍了一个关于软件测试和自动化测试啊，另外一个就是安卓的概念部分啊，介绍了安卓的架构和安卓的一个四大组件啊。好，然后我们今天呢我就给大家介绍到这里啊，然后后续的课程还给大家继续讲解，同学们再见。